止咳糖浆别误用。生活中我们常常听到这样的建议：您家孩子感冒了，喝点止咳糖浆吧。孩子有点咳嗽，快去药店买点止咳糖浆给他喝。止咳糖浆这药可称得上是国民药物，似乎从小到大，凡是身边有孩子咳嗽了、感冒了，家长总得去药店买点止咳糖浆回来喝喝，没咳嗽感冒也得在家备上几瓶。今天中公卫生人才网就带大家揭开这个误区。许多家长认为这药是中药，副作用比西药少，对孩子的伤害也小些，糖浆又是甜甜的，孩子也不讨厌喝，比那些要追着跑者硬灌这才能喝下去的药要方便多了，而且效果确实也很明显。谁家孩子前几天还咳得挺厉害，流着黄鼻涕，喝了没几天就好了，因此就老爱用它。但有些家长也疑惑，怎么自家孩子喝了止咳糖浆就不见好，有的反而还加重了呢？其实归根结底还在不对症上。止咳糖浆是可以治疗咳嗽，但不是什么类型的咳嗽都能治疗。我们首先看一下某牌止咳糖浆的药物组成：鱼腥草、金荞麦、四季青、麻黄、紫菀、前胡。止咳：甘草、鱼腥草味辛性寒，清热解毒；金荞麦味甘涩微苦性寒，清热解毒，活血散瘀；紫菀化痰止嗽，前胡降气化痰止咳；四季青清热凉血，止咳行气宽中；麻黄宣肺止咳平喘；甘草止咳祛痰，调咳诸药。这些药物有不少是性寒凉的，起的是清热的作用。也就是说，止咳糖浆最主要的作用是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，治的是外感风热导致的咳嗽。这类咳嗽典型的特征是咳痰粘稠或黄，伴鼻流黄涕，咽痛口干，发热，微恶风寒。这时用止咳糖浆往往能起到较好的疗效。常见的还有一类咳嗽的典型特征是咳痰稀薄色白，鼻流清涕，恶寒也就是怕冷特别明显，发热较轻。这类咳嗽往往是由外感风寒导致的，这时再用止咳糖浆中这些寒凉的药物就不对症了，甚至可能导致病情加重。所以我们在日常选用药物时一定要了解清楚药物所针对的症状，不可以道听途说。止咳糖浆咳嗽属寒症，这是禁止服用的。另外，服用止咳糖浆还应注意忌烟、酒及辛辣、生冷、油腻食物，不宜在服药期间同时服用滋补性中药。如果是支气管扩张、肺脓疡、肺心病、肺结核患者出现咳嗽时，应及时去医院就诊。为什么提醒大家止咳糖浆别误用？各位考生现在应该已经了然于心了吧？希望这篇文章能够帮助大家了解到中医知识。